第21章主教拜访。一堂哲学课结束后，克莱恩有种自己已经3天3夜没睡觉的感觉，满脑子都是怀疑主义、形而上学、先验后验、唯名论、唯实论、社会罗塞尔主义、存在主义、实证主义等名称和概念。如果不是原身学历史的时候有附带了解一些哲学知识，他甚至怀疑自己能不能完整的撑过一堂课。这可不比他在地球读大学那会的非1对1教育，听不懂还能睡个觉发下呆或者看小说玩手机。倒是哈米德先生和我想象的不太一样，风趣、爽朗、外向，讲课不枯燥，既不像哲学老师，也没有风暴之主信徒们常常持有的那些观念。克莱恩抬手揉了下额角，转身离开门口，走向大厅深处的楼梯，一路返回第3层。他的贴身男仆理查德森则沉默地跟在侧后。这个过程里，他发现男仆女佣们都在忙碌着自己的事情，没一个偷懒，只有自己这位雇主经过时才会停顿下来，行礼问好，显得很有教养。塔内亚在家庭内部事务的安排和管理上还是很有能力的。克莱恩踏足3楼过道，走向了半开放的那个房间，还未入内，克莱恩就看见管家瓦尔特正在将2支双管猎枪挂到墙上，让里面多了点粗犷豪迈的感觉。这是每一位富商家里都会有的布置，狩猎证非常好申请，双管猎枪的威力也不小，足以让家里的男仆女佣们对付潜入的盗贼甚至绑架犯。挂号之后，瓦尔特退后2步，审视了猎枪几眼，从衣物内侧口袋里掏出了一个金壳怀表。啪！他按开怀表，看向盖子内侧，严肃古板的脸庞明显柔和了几分。克莱恩轻咳了一声，以提醒管家先生，然后推开半掩的房门，走了进去。瓦尔特将怀表合拢，放回原位，侧身行礼道：先生，一共办下来6张狩猎证，买了6支双管猎枪和相应的霰弹。克莱恩腋下正藏着桑中左轮，对此并不是太在意，仅点了下头，表示知道了。他随即露出温和的笑容，闲聊般问道：我之前看帮助家庭仆人协会的资料时，注意到瓦尔特你似乎已经有妻子和孩子。管家，或者说总管家，是雇主的副手，是很多事情都无法绕开的心腹，所以与管家联络感情是每一位雇主都会做的事情，克莱恩也不想例外。而且他还记得魔镜阿罗德斯说过，管家瓦尔特先生身上会有额外的展开。瓦尔特一本正经地回应道：是的，我在康纳德子爵家做庄园仆人的时候，因某些事物的需要，与一位女士经常接触，产生了感情，随后在女神的注视下步入了婚姻的殿堂，有了一个女儿。她现在就读于一所文法学校，希望能通过贝克兰德大学的入学考试，不过这是2年后才用考虑的事情。提及妻子女儿时，这位不苟言笑的管家先生语气不自觉就变得舒缓。在当前，所有的教会都在强调重视家庭，以对抗技术进步时代潮流带来的生活压力和精神问题。唯一有区别的地方在于，不同教会的侧重点不同。黑夜是男女平等家庭互助，风暴是男士忙碌于外，女性打理家庭，做前者的支撑天使。蒸汽是多学技术多劳动，各有擅长，彼此互补。克莱恩听得莫名感慨，转而说道：塔内亚女士似乎还是单身。是的，瓦尔特的表情重归严肃道：现代社会，男仆和女佣依旧是不够平等的。这不是指薪水，女管家与男管家、管家助手属于同一个层次，都有25到50磅年薪，而是更深层次的理念和想法，是教会致力于改变但充满阻挠的部分。毕竟女神不是鲁恩唯一的信仰。他顿了顿，补充道：男仆可以结婚，而女佣如果有了家庭，就意味着失业或者成为最低等的临时雇佣的，不需要住在雇主家的洗涤女仆。这一切要到女管家阶段才能扭转。可这并不是年轻没有经验的女士能够胜任的。克莱恩没有继续这个话题，轻轻颔首，迈步走向了安乐椅位置。这时他目光扫过了旁边茶几上堆放的报纸，心中一动，克莱恩停下脚步，侧过身体，对管家先生道：我在报纸上看到了一则广告，关于贝克兰德脚踏车公司股份转让的，你找专业的律师和会计过去咨询一下，弄清楚具体的情况。呵呵，我对这个行业很感兴趣，如果价格适合，考虑买下。刚才那个瞬间，克莱恩想到了一个问题，那就是一位携带巨款来贝克兰德寻找更进一步机会的富翁，不可能不关注贝克兰德脚踏车公司股份的转让。即使他看不到这个行业的前景，
正常也会找人了解一下，否则不符合人设。当然，也能顺便抬价，让那10%股份卖到更多的钱。必须记住，单纯抬一下就行，不能太贪心，要是抬着抬着砸手里，就该哭了，那会让我所有的流动资金全部陷进去，无力维持日常生活的开销。克莱恩边做着美好的幻想，边在心里告诫了自己几句。是，先生。瓦尔特没有多问，直接应承了下来。下午4点35分，贴身男仆理查德森敲门进入房间，对正悠闲阅读书籍的道恩唐泰斯道：先生，莫里马赫特先生和他的夫人莉亚娜女士，以及圣塞摩尔教堂的主教埃莱克特拉先生前来拜访莫里马赫特，那位下院议员。还有，圣塞摩尔教堂的主教怎么也来了？克莱恩想了下，含笑问道：有这样的礼节吗？他暂时只上了2堂礼仪课，知道这个阶层间彼此拜访不会这么直接，都是先派管家和仆人上门，递送邀请函或约定来访的时间。理查德森习惯性低头道：有，因为管家先生去送名片和礼物时有告知各位邻居，您最近1周的下午都在家里。这种情况下，收到名片的邻居在打听好您的情况，观察了相应的细节后，不仅可以派自己的仆人来邀请您做客，还能于下午4点到5点之间，以外出散步顺便路过的姿态，上门做一次半正式的拜访。于是会穿相应的散步装，否则就是不够得体。而您可以请他们享用下午茶。克莱恩边走向门口，任由理查德森取下外套给自己穿上，边随口问道：那为什么还有埃莱克特拉主教？这才是他最在意的事情，刚才的问题只是一个铺垫。理查德森早有准备般回答道：埃莱克特拉主教下午在马赫特议员家里做客，应该是他们闲聊的过程里提起了您，临时决定过来做一次散步拜访。他手上的动作完全没受说话影响，熟练的帮道恩唐泰斯整理好了着装。克莱恩嗯了一声，等到理查德森上前拉开房门，才走了出去。很快，他在2楼的小客厅见到了3位来访者。莫里马赫特是位典型的鲁恩绅士，40来岁，黑发棕眸，轮廓深刻，发际线较高，脸型略显瘦长，曾经服务于军队，退伍后投身政坛，从贝克兰德周边起步，一路成为了王国下院议员，是黑夜女神的信徒，新党成员，支持改善大气环境。他的夫人莉亚娜出身大律师家庭，为丈夫从政提供了不少资源。同样是黑夜女神的信徒，埃莱克特拉穿着双排扣的神职人员黑袍，外表年龄也就刚40的样子，蓝眸幽深，脸庞清瘦，五官不算好看，却让人莫名的感觉顺眼，是克莱恩向奉献香投钱时曾见过的一位主教。看见道恩唐泰斯入内，莫里马赫特上前2步，轻笑一声道：我这几天一直听说街区160号搬来了位虔诚的女神信徒，想着一定要拜访一下，今天刚好散步路过，就冒昧上门了，还请原谅我们的失礼。克莱恩露出笑容，在胸口顺时针点了4下道：这种时候只需要赞美女神，赞美女神。埃莱克特拉和莉亚娜暗自点头，跟着在胸口画了个绯红之月。结束寒暄，克莱恩请3位客人各自落座，女仆则及时的送上了红茶和咖啡。女管家塔内亚之前就已经询问过对方要喝什么。唐泰斯先生，听说你是从迪西来的商人，不知道以前在哪个行业？莫里马赫特闲聊般问道，并开了句玩笑：你这个姓总是让我联想到很多，这是指罗塞尔大帝某本畅销小说的主角姓氏。克莱恩笑了一声，风趣反问道：挖到宝藏属于哪个行业？这也是那本畅销小说的内容。没等议员先生他们回应，他说起早就编好的内容：我曾经拥有自己的矿藏，但你们知道的，这总会有挖完的一天，因矿而生的城市终将因此衰落。他暗指自己出生迪西郡的几个资源性城市，在那些地方，黑帮横行，隐形富翁众多，普通人要想调查清楚道恩唐泰斯的情况，没有半年以上的时间很难办到。埃莱克特拉主教若有所思地点头道：所以你选择来贝克兰德寻找新的机会，不知道引领你进入教会的是哪位？第22章邀请。对于埃莱克特拉主教后面那个问题，克莱恩早有预演过，闻言叹息道：是我的父亲，一位真正有着智慧的长者，可惜他已在多年前于一场意外里去世。说这句话的时候，他融入了原主父母亡故时的感受，自己身在异乡无法回家所积累的情绪和停更时那段经历留下的痕迹，语气看似平淡，带着些许笑意。
却自有一种哀而不伤、隽永不绝的味道潜藏。抱歉，他必已进入神国。在女神注视下安眠，埃莱克特拉主教诚恳说道，并在胸口顺时针点了4下，画了个绯红之月。不等道恩唐泰斯回应，他看着对方，开口邀请道：后天有一场为王者举行的月亮弥撒，以帮助他们沉睡到女神的国度，得到永恒的安宁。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参与？黑夜女神教会的节礼日并不多，最重要的是冬礼日，其次是满月时的大弥撒，也叫月亮弥撒，之后就是每周周日的正常弥撒和祷告了。不过，不同教区、不同大教堂因各自的守护圣徒或天使不同，会有一个属于自身的特殊节礼日。这正是我希望的。克莱恩起身行礼，由衷说到这，能让他充分的接触圣塞摩尔教堂的牧师和主教们，甚至与教区主教搭上关系，为以后进出教堂某些区域奠定基础。而与此同时，他再一次感受到了黑夜途径为什么能与死神途径互换，两者都有安宁、永眠、黑暗等权柄，代表着结束和终点。接下来，莫里马赫特没再就道恩唐泰斯的身份、经历等展开话题，仿佛刚才真的只是随意问了一句。他和他的夫人莉亚娜闲聊起了过去多年里到迪西海湾度假的经历，恶补过相关事项，并在那里住了2天的克莱恩用一副本地土著的语气给予回应，着重分享了迪西特色的烤鱼。这个过程里，他还装作不经意地提及了自身到西拜朗经商时的狩猎活动，对那里的原始丛林似乎非常熟悉。他这是在为道恩唐泰斯第2层身份做一些必要的铺垫。而西拜朗和东拜朗不同，鲁恩和英蒂斯的殖民势力相当，常有冲突，就连实际控制的区域都时不时发生改变。要想在那里查到一位商人或冒险者的活动轨迹，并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尤其道恩唐泰斯用的还可能是假名。至于西拜朗原始丛林内的狩猎经历，克莱恩并不是随意编造的，也非从哪本杂志哪张报纸上抄来的，他是以迷雾海最强猎人安德森提及的自身光辉事迹为蓝本，抽取细节，放弃主干，自行演绎而成，既真实又虚假。听到丛林内的粗大蟒蛇、食人的利齿鱼类，可以自己捕获猎物的花朵，马赫特议员的夫人莉亚娜时不时就发出惊叹声，一副又害怕又想继续了解的样子。而议员和主教同样很感兴趣，总是会忍不住打断道恩唐泰斯的描述，询问一些细节性的内容。你真是一位出色的猎手。当初我在东拜朗服役时，一直没机会进入丛林，没想到那里这么危险。等对面极有风度的中年绅士讲完，莫里马赫特拿起一小块丝绒蛋糕，真诚的赞美道，以后如果有机会，我想请你一起去打猎。他们交谈的过程中，女仆已送来了下午茶点心，一位男仆负责在旁边伺候。听到马赫特议员半真半假的邀请，克莱恩笑着回应道，我已经迫不及待。又闲聊了一阵，讲了讲贝克兰德大气治理情况。3位客人提出了告辞，因刚才认识，还谈不上熟悉，克莱恩没有挽留，带着贴身男仆理查德森将他们送到了门口。看着主教、议员和议员夫人离开，克莱恩脸上的笑容一点点变淡，却又没有彻底消失。他对现在的进度还算满意。埃莱克特拉主教后面连着黑夜女神教会，是他这次回到贝克兰德的主要目的。莫里马赫特议员是退伍的军人，现任的议员毫无疑问属于某个或某几个军官俱乐部，有助于他继续调查贝克兰德大雾霾事件。接下来就是一点点加深联系。克莱恩回到小客厅内，看见女仆已将剩余的点心和红茶收走。他本打算再吃一点的，不管其他食物怎么样，鲁恩，尤其贝克兰德的甜品点心那都是相当出众，而道恩唐泰斯请来的那位厨师尤其擅长这个领域。就连莉亚娜夫人刚才都对此连连称赞，克莱恩也在心里深表认同。收回目光，克莱恩没有说话，沉稳地走向了通往第3层的楼梯。晚餐前，管家瓦尔特终于回到家里，向他汇报了贝克兰德脚踏车公司10%股份的事情。先生，我们足够幸运，之前已经有人雇佣专业的律师和会计调查了贝克兰德脚踏车公司的情况，在广告刊登前就向卖家提供了报价，但后续的谈判里有出价更高的买家介入，他无力继续，只能放弃。这样一来，我们不用等待调查报告，可以直接雇佣原本那个团队。克莱恩点了下头，没有掩饰的问道，现在出到什么价格了？放弃的那位买家出价是6000镑，心理底线是7000镑，另外的买家情况
出售者没有透露，不过从各方面的消息反馈看，至少是8000镑，8000镑还不错。要不要再抬一手呢？如果我这边稍微加一点价，对方就直接放弃了，那岂不是很尴尬？克莱恩轻轻颔首道：“你把相应的报告给我，我考虑一下。”翻完报告，用完晚餐，为了树立阔绰但精明的实干派形象，克莱恩侧头对理查德森道：“准备2轮马车，我要出去一趟。”他本以为理查德森会诧异的问为什么是2轮马车，这不够体面。谁知这位贴身男仆只是闪过了一丝疑惑，就恭敬回应道：“好的，先生，服从命令，不问为什么，这也算是一个优点。”克莱恩暗自感叹了一声，等着理查德森回来帮他披好外套。上了2轮马车，他直接吩咐道：“去贝克兰德桥区域和东区边缘转一圈。”理查德森依旧没问目的，只是让车夫小心驾驭马匹。马车穿过乔伍德区，在一根根煤气路灯的照耀下，抵达了贝克兰德桥区域。克莱恩没有说去哪里，只是让车夫在附近的街道上随意穿梭。他靠着箱壁眺望向外面的街道，只见一位位行人衣物陈旧，面有皮色的走着，似乎刚刚才结束一天的忙碌，正急着回家享用晚餐。偶尔会有一辆响铃的脚踏车路过，皎洁的冲向远方，骑者的表情相对行人而言更显朝气，洋溢出一种难以言喻的自豪，非常直观的层次划分。虽然只是技术工人和普通工人的区别，周薪1到2磅与不到1磅的区别。克莱恩缓慢吐了口气，下意识抬头望了眼天空。此时的贝克兰德已经彻底进入黑夜，但雾霾不算严重，能穿透过去，看见不少璀璨的星辰。大雾霾事件后，环境治理真的是一天好过一天，但东区居民下层劳工的境况似乎并没有太过实质的改变。虽然可能薪税更高了，劳动时间也得到了一定的改善，但前者因为大量人口涌入，各方面物价都有一定上涨，被抵消了很大一部分。后者改变的程度则相当有限，顶多从原来的15、16个小时缩短成11、12个小时。真是什么出问题就重点解决什么，其他没爆发就先当没有。王国还在内部改革中，很多东西都还没有理顺。克莱恩思绪飘散的看着，直至马车离开乔伍德区。未来号上，新知上将加德利亚立在船长室窗后，看着弗兰克里将一个木桶推到阴影里，往里面不知放了点什么，然后牢牢盖住。他最近似乎都在研究黑暗环境下的植物生长，怎么突然变得正常了？加德利亚疑惑的皱了下眉头，总担心弗兰克里在酝酿大的发明。等下让妮娜去问问。他刚闪过这么一个想法，灵感突有触动，回头看见书桌上多了一封信，脸上不自觉勾勒出浅浅的笑意。加德利亚走了过去，拆信展开，快速浏览了一遍。有2只不属于风暴教会的奥布尼斯在苏尼亚岛正北方向的深渊漩涡附近找到亚伯拉罕家族的直系后裔，做得很好。深渊漩涡是一片危险海域的名称，并非深渊。亚伯拉罕家族，加德利亚想了一阵，没找到线索，准备下次塔罗聚会时问一问。第二天上午，认真占卜过要不要抬一次价的克莱恩对管家瓦尔特道：“雇佣那个团队，继续谈判，我的底价是9000镑。”好的，先生。瓦尔特旋即露出歉意道：“我家里发生了点事情，希望能提前有半天的假期。”没问题，需要帮忙吗？克莱恩温和问道。谢谢您的好意，我能够解决，而且这并不着急，我会先处理好股权谈判的事情。瓦尔特诚恳说道。克莱恩没有再问，点了点头，批准了他的假期。等到管家先生离开房间，克莱恩才侧头对理查德森道：“瓦尔特今早有见什么人吗？”管家先生收到了一封信，理查德森没有隐瞒的回答道。第23章接线员。收到了一封信，不是说家里有事吗？瓦尔特的家人就住在贝克兰德，真有什么事情，直接坐公共马车或者出租马车过来，不是比寄信更快？以他的收入和乡下的土地，肯定负担得起。克莱恩仿佛只是随口一问般点了点头，未再说话。他缓步走回安乐椅位置，坐了下来，拿起一份报纸，很认真的开始阅读。理查德森见状，没有多说什么，安静的向后退出房间，无声合拢了木门。等到咔嚓的声音轻微响起，克莱恩才将目光从报纸上移开，望向门口，暗自想到：我又发现了理查德森一个优点，他喜欢观察周围的情况，并能注意到有价值的信息。
之前埃莱克特拉主教到莫里马赫特议员家做客的事情，最先就是他在阳台上看见的。不过这又和观众不同，重点是事件，而非细节。瓦尔特的事情稍微有点反常，难道这就是魔镜阿罗德斯说的额外展开？不管怎么样，先去占卜一下，免得有危害还不自知。想到这里，克莱恩当即进入房间的盥洗室，逆走4步，来到灰雾之上。而每次以愚者状态存在时，他灰雾底下的内核都是克莱恩·莫雷蒂的模样，不会与夏洛克·莫里亚蒂、格尔曼斯帕罗、道恩·唐泰斯等形象重叠。因为缺乏必要的信息，他只能针对自身的安危占卜，所以未用梦境法，直接取下万口的灵摆，书写出对应的占卜语句。瓦尔特的异常会给我带来危险，左手持握，闭上眼睛，克莱恩进入冥想状态，低念起刚才写下的话语。整整7遍之后，他睁开眼睛，望向银链，只见黄水晶吊坠在做逆时针旋转，幅度和速度都相当正常。这也就是说，瓦尔特的异常不会给他带来危险，但也只能说明这一个问题，或许我会因此遇上没有危险的麻烦。另外，还有一种可能，危不危险取决于是否做出了正常的选择。如果贸然掺和，不危险也会变得危险。克莱恩根据丰富的经验进行其解读。他刚放下这件事情，忽然看见象征隐者的深红星辰绽放光芒，出现了膨胀和收缩。这是幸运天平的款项要到了。克莱恩心中一喜，当即将灵性蔓延了过去。接触之后，他一阵失望，因为星之上将加德利亚只是在请求愚者先生将他的话语转达给倒吊人，根本没提和世界的交易什么时候完成。苏尼亚岛正北方向的深渊漩涡就有奥布尼斯海怪，倒吊人先生运气不错嘛，至少不用像我一样必须进入神战遗迹。当然，奥布尼斯海怪也很危险，想借助他举行仪式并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倒吊人先生说不定还得请求海神帮助。隐者女士的要求竟然是帮忙找到亚伯拉罕家族的直系后裔，这说明神秘女王相当清楚门先生的来历啊。大帝对他提过。克莱恩边从星之上将加德利亚的话语联想开来，边将相应的影像丢入了代表倒吊人的深红星辰。这个时候，阿尔杰威尔逊刚结束述职，通过考核，重新登上了幽兰复仇者号。看见无边灰雾，听到隐者的话语后，他表面不动声色地走向了船长室，不服不平与往常保持着一致。进入房间，合拢大门，他来到酒柜前，取了一瓶海盗们最爱喝的列朗奇，翻开一个啤酒杯，直接倒了半杯。阿尔杰旋即拿起那个玻璃杯，凑到嘴边，吨吨吨地喝了起来，就像里面不是烈酒，而是清水一样。这个过程里，他眼睛半闭，似乎沉浸在了自己的世界里。喝完那半杯列朗奇，阿尔杰放下杯子，擦了擦嘴巴，低笑了一声道：亚伯拉罕家族的直系后裔，这对别人来说非常困难，几乎没有线索，但我可以问魔术师小姐，她的老师就是。呵呵，星之上将还不知道这件事情，他迅速收敛住情绪，来回踱了几步，最终决定放弃刚才的想法，坦然回应隐者加德利亚的要求。星之上将不会只让我帮忙，下周塔罗会上，他很可能会向所有成员发布这个任务，而其他人同样知道魔术师小姐的老师是亚伯拉罕家族的人，很容易就被戳穿的事情没必要欺骗，不能因贪图小便宜而破坏之后可能存在的多起交易。有的时候，诚实是代价最小的办法。阿尔杰停住脚步，恭敬地埋下脑袋，诵念起愚者先生的尊名，请转告隐者女士，关于亚伯拉罕家族直系后裔的线索，她可以直接询问魔术师小姐。交代完请星之上将更换要求的事情后，阿尔杰主动提及自己在血月之夜的遭遇，向愚者先生询问与海洋歌者非凡特性产生共鸣的是否为天灾之书，梦境里那座珊瑚宫殿内拿着黄金酒杯的女性是否为高希纳姆。还有这种事情，天灾女王真的死而未僵啊？应该就是她自己将非凡特性做了分割，一部分制成了天灾之书，一部分留在海底遗迹内。也许还有第3、第4部分，但不知道在哪里。倒吊人一讲完，克莱恩就毫无疑问的确定对方梦到的那位精灵是天灾女王高希纳姆，这并非直觉，而是有根据的推断。他曾经得到过精灵王后高希纳姆最喜欢的那个黄金酒杯，而梦里有类似的器皿。精灵歌者夏塔斯知道天灾女王生活方面的一些细节，并对这位天使有着不浅的感情，
说明他大概率是高希纳姆身边的精灵。他遗留的非凡特性与天灾之书在血月之夜产生共鸣，完全可以理解。想到这里，克莱恩突然记起了一件事情，那就是他将高希纳姆最喜欢的那个黄金酒杯交给了冰山中将艾德文娜，让对方把这件器皿放入夏塔斯的墓穴里。如果那位天灾女王真的还未彻底死去，黄金酒杯与他身边精灵尸骸的合葬会不会产生某种异变？克莱恩忙算了下时间，发现自己并不确定黄金梦想号有没有驶到苏尼亚岛。略作思索，他先沉稳平静地回应了倒吊人。对，接着他将对方前面部分话语投递给了象征隐者加德利亚的深红星辰。做完这一切，克莱恩才具现出世界格尔曼斯帕罗，让他祈祷道：伟大的愚者先生，请转告达尼兹，让他就精灵歌者夏塔斯的尸骸和黄金酒杯是否存在异常的事情询问冰山中将艾德文娜·爱德华兹。完成操作的克莱恩吐了口气，将相应的影像丢入了身边特别标记过的祈祷光点里，然后回到现实世界，走出了盥洗室，来到穿衣镜前，看着鬓角染霜、蓝眼深邃的身影，他嘴角一点点翘起，知道自己又从愚者先生回归神秘富豪道恩唐泰斯了。拜亚姆原始森林内，正在反抗军一个基地喝酒吃肉，大声吹牛的达尼兹突然抖了一下，差点被嘴里的液体呛到。虽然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得到伟大的愚者回应，但依旧让他战战兢兢，莫名害怕。等分辨清楚了人影，听明白了话语，他才吐了口气，知道是格尔曼斯帕罗找自己办事。询问船长，这很简单啊，过几天黄金梦想号就会来接我了。嘿嘿，格尔曼斯帕罗在伟大的愚者面前一点也不疯狂，甚至很虔诚很恭敬嘛。达尼兹很快放松下来，悠然想到。与此同时，未来号上得到回复的星之上将加德利亚略感愕然的无声自语了一句，直接询问魔术师小姐。对，他似乎是学徒途径的非凡者，他竟然与亚伯拉罕家族有关联，他果然不简单。加德利亚考虑了一下，决定先不给倒吊人新的任务，因为他不确定魔术师小姐是否愿意透露亚伯拉罕家族的线索。瓦尔特在下午就回到了伯克伦德街160号，表情正常，与以往一样，事情似乎很轻松就得到了解决。克莱恩没有多问什么，他觉得双方的关系还没到能让管家先生坦诚的程度，而问题又没有直接爆发在他的眼前，再也无法遮掩。时间在学习中飞快流逝，第二天傍晚，满月即将来临前，克莱恩带着贴身男仆理查德森乘坐租来的高档马车前往圣塞摩尔教堂，准备参加月亮弥撒。他并没有为可能会来的捐献担心，因为正义小姐那1000镑已经支付，他身上的金钱达到了2186镑，捐个几百镑并不会让他为难，也只是不为难而已。克莱恩暗叹一声，望了眼窗外的对称钟楼，离开马车，穿过广场，走入了圣塞摩尔教堂。第24章大弥撒。在大祈祷厅外等待了近10分钟，克莱恩和参加月亮弥撒的其他信徒一起，在牧师引领下进入了里面。昏暗宁静的氛围中，迎接他们的是整齐而空灵的诵念声。绯红的满月升起，映着大地，所有人都沉入了甜蜜的梦，梦见自己，梦见父母、妻子、丈夫和儿女，这就是永远。注意，圣洁而有节律的声音层层回荡之间，大祈祷厅内的信众们不由自主就安宁了下来，似乎忘记了生活烦恼，不再忧心现实世界的种种难题。他们在几位牧师引领下，各自找到位置坐好。圣坛前方，负责这次大弥撒的埃莱克特拉主教拿着叶芝启示录，开始做简单的布道。等到这个环节步入尾声，牧师们拿起清水和面包，分发给克莱恩等人，这是黑夜的眷顾，是生者与亡者共享的食物。还未享用晚餐的克莱恩自然没有浪费那块品质一般的面包和杯子里的清水，然后看见圣坛上一根根蜡烛亮起，在黑暗的衬托下，仿佛夜晚的星辰，散发出让人安心的光与热。这个时候，埃莱克特拉主教带着诸位牧师，带着唱诗班所有人，又一次齐声诵念。我们会抬头仰望那片夜空，温情地说出她的名字，黑夜女神。除了黑夜女神，没有别的话语，但愿女神在天使唱歌的间隙，把它们和甜蜜的静默一起摘取，并握在她温柔的右手里。女神，如果她听见，一定会答应，一定会向王者显露纯净的笑容。来吧，休息吧，安眠吧，我的孩子们。注2，
空寂的嗓音带着神圣的感觉钻入了每一位信徒的耳朵里，似乎与在场所有的灵都产生了共鸣。作为一位序列5的非凡者，克莱恩这一刻也仿佛有了精神体被洗涤的感觉，灵性自然而舒缓地流淌了出去。接着，他眼前似乎出现了一片宁静的黑暗，没有丝毫声音的黑暗。黑暗里，一具具尸体躺在那里，脸色苍白但安详，仿佛并未死去，只是在沉眠。克莱恩心神沉淀平和地行走于这片黑暗里，忽然顿住脚步，望向了斜前方。那月亮花静静绽放的地方，睡着好几个人。他们是没戴帽子、盖着风衣的邓恩·史密斯，是依旧穿着黑色古典长袍的老尼尔，是个子不高、努力攒钱的科恩黎。他们放松地闭着眼睛，嘴角似乎挂有很淡的笑意，周围竖着一块又一块墓碑，每一块都写着同样的单词。守护者克莱恩一下闭上了双眼，耳畔随之响起那圣洁而空灵的声音：交叉起你的双手，放在你的胸口，做那无言的祈祷，并用你的内心呼喊，唯一的归宿是安宁。注3。克莱恩低着脑袋，闭着眼睛，抬起自己的双手，交叉放在了胸前，然后无声重复道：唯一的归宿是安宁，唯一的归宿是安宁，一遍又一遍，直至大祈祷厅变得极端安静。克莱恩才睁开双眸，抬手揉了下两侧的眼角，他缓慢吐了口气，向左右看了一眼，借助烛台的光芒，发现绝大部分信众都满脸泪痕而不自知，就连自己的贴身男仆理查德森也失态的让泪水不断往下滑落，为做擦拭。月亮弥撒更接近于一场仪式，有非凡力量参与的仪式，作用应该是与每个人的灵共鸣，让不同的人在黑暗里看见关系密切的使者，释放哀思，获得宁静。这不是针对非凡者才有的异变，我可以放心了。对普通人来说，这就是刹那的幻觉与内心情绪的宣泄，只会认为女神伟大，不会怀疑有超自然力量。黑夜途径的序列5在灵的掌控上似乎有了极大的提升。克莱恩收回目光，于心里做出判断。紧接着，他又回想起了那片黑暗，想起了躺在月亮花之中的那些王者。闭了闭眼睛，克莱恩让自己思绪发散开来。那样一片长着月亮花、夜香草、深棉花的黑暗平原，就是女神神国的某种呈现。那神战遗迹夜晚的危险源泉，又对应什么呢？克莱恩脑海内渐渐勾勒出了在苏尼亚海最东面看见的清冷夜色和夜色之下笼罩海面的迷雾。那迷雾之中，有漆黑的古老的尖顶教堂，一只只乌鸦盘旋徘徊于上，似祭奠，似哀悼。而那教堂的周围还有普通的民居、简陋的木屋、灰白的磨坊和隐隐绰绰的人影。按理来说，这与夜晚与梦境有着密切联系的迷雾场景，应该是由女神或毁灭魔狼弗雷格拉残留的气息形成的，可却与相应神国的呈现没有一点相同之处。凡人不可窥探神灵。或许刚才那片长满花与草的黑暗平原根本不是神国投影，而是仪式附带的产物。克莱恩见月亮弥撒已来到结尾，遂将手掌伸向衣物内侧口袋，拿出了钱包。他握着皮夹，起身进入过道，一路来到圣坛，在埃莱克特拉主教慈和悲悯的表情里，斜行至奉献箱前，于胸口顺时针点了4下，画出绯红之月后，克莱恩将所有的大额钞票都投了进去，总计300磅。这一刻，克莱恩没像之前几次那么肉痛和不舍，心情非常平静，因为他想起了老尼尔归还欠款的仪式。那一次，他们在女神的庇佑下捡到了装有300多磅现金的钱夹，退了一步，再次画了个绯红之月，他将位置让给了后面的捐献者。此时，埃莱克特拉主教主动迎了过来，边顺时针点4下画红月，边开口说道：愿女神庇佑你，愿女神能知道，我现在最希望的是聆听教诲。克莱恩微笑回应道。埃莱克特拉主教望了眼祈祷大厅侧面的出口道：如果你不介意等待1刻钟，我可以在藏书室给你讲经，这正是我渴望的。克莱恩温和笑道。埃莱克特拉主教当即让一位牧师领着道恩唐泰斯主仆从侧面通道走出大祈祷厅，绕行至盘旋楼梯不远处的藏书室。这里摆放着一个又一个大书架，上面放满了各种与黑夜女神教诲相关的典籍，并在两侧各布置了些桌椅，供牧师主教们学习和向信徒布道使用。12分钟后，埃莱克特拉主教带着让人心情平静的笑容进入了藏书室，看见鬓角发白、气质儒雅的道恩唐泰斯正立在一排书架前，专心的翻看一本典籍，
很有学者的感觉。在看什么？他笑着问道。克莱恩将书籍合拢，自嘲一笑道：叶之启示录。坦白的讲，虽然我虔诚的信仰着女神，但过去多年忙碌于生活，始终没有静下心来认真的阅读这本圣典。说话的同时，他表面没有任何异常，内心却隐有点忐忑，害怕女神直接给一闪电，以奖赏虔诚的信徒道恩唐泰斯。闪电不在女神的领域内。克莱恩于心里自我安慰了一句。埃莱克特拉主教笑了笑，接过叶之启示录道：从现在开始也不算晚。他旋即请道恩唐泰斯到一张桌子旁坐下，系统的为对方讲解起叶之启示录的构成和里面的关键圣言。理查德森则拿着雇主的帽子和手杖，坐到稍远一点的地方，边安静等待，边分心听着主教布道。时间一分一秒流逝，状似认真的克莱恩灵感突有触动，脑海内自然浮现出了门外的场景。这是他的直觉预感，源于小丑被灰雾加强过的直觉预感。门外，一位套着神职人员黑袍的老者经过那里，走向了就在附近的盘旋楼梯。他白发还算茂密，却没做什么梳理，显得相当凌乱。他脸庞消瘦，有种皮肤直接包着骨头的感觉，气质相当阴冷，皮肤异常苍白，眼眸是少见的纯黑色。这身影很快消失在了门口，不远处随之传来脚步声逐渐变高的动静。内部看守者，但并非我之前在大祈祷厅遇到的那位。今天是他轮值。克莱恩专注地看着埃莱克特拉主教，摆出一副正思索圣典内容的模样。他对内部看守者这个时间点出现在教堂内部，经过藏书室，并不觉得意外，因为查尼斯门后的封印力量在夜晚会达到鼎盛，不再适合活着的生物，所以内部看守者都是日出进入，日落离开，而现在天刚全黑。记住今天是几号，周几，之后逐渐增加相应的信息，摸清楚内部看守者的轮值规律，这样才能在合适的时间扮演合适的目标。克莱恩收回思绪，仔细听讲，于半个小时后起身告辞。他微笑对埃莱克特拉主教道：不知道我之后是否还有这个荣幸听你布道？没有问题。面对刚奉献了300磅的富翁，埃莱克特拉主教说不出拒绝的话语，甚至很乐意地点头道：只要你来教堂，只要我有时间。克莱恩没去纠缠细节，免得引人怀疑，诚恳道了声谢，带着贴身男仆理查德森离开了圣塞摩尔教堂。他回到家中还不到8点，正好享用晚餐，悠闲地度过这一天剩余的时光。深夜，主卧室内，沉眠的克莱恩忽然睁开了眼睛，他的灵性直觉告诉他，有人潜入了自己这栋房屋。注一，改自丁尼生，石连人。注二，改自伊巴伯朗宁，孩子们的哭声。注三，改自托马斯胡德，叹息桥和丁尼生，石连人。第25章梦域。有人潜入。克莱恩没有立刻翻身坐起，只是侧过身体，将右掌探入枕头底下，悄然握住了桑中左轮。与此同时，他缓慢舒张左手五指，让蠕动的饥饿处于待激发状态。知道回贝克兰德后难以给蠕动的饥饿找到食物，他提前在迪西海湾康纳特市潜入监牢，找了个死刑犯，确认罪行无误，投喂给了手套。玫瑰学派的人锁定我了，不可能那么快。再说，如果是他们，肯定不会贸然上门，而是等待机会，争取在我经过偏僻的地方时一击得手，免得惊动了贝克兰德的官方势力。我在月亮弥撒上捐献的金额太多，被犯罪分子盯上了。一位初来贝克兰德出手阔绰的外乡富翁，确实很容易成为别人的目标，当然也可能是职业者做例行性的排查。一个个念头转动间，克莱恩听见有很小的动静从隔壁半开放房间的大阳台传来，紧接着锁芯微响，落地窗近乎无声的被拉开。克莱恩仔细倾听，察觉有脚步声穿过半开放的房间进入走廊，稍有停顿，这脚步声向着主卧室走来，然后越了过去，拧动了贴身男仆那个房间的门把手。走错地方了，或者说就是来找理查德森的。克莱恩心中一动，松开握住桑中左轮的右掌，伸向了相距不远的铁质卷烟盒。他解除掉灵性之墙后，一道穿暗红外套戴陈旧三角帽的虚幻身影瞬间浮现在旁边，走入了全身境内。当塞尼奥尔这个怨魂密友跳跃至理查德森房间的玻璃窗上时，正好看见一道肤色棕黄、轮廓柔和、头发乌黑的身影走出房门。
而理查德森无声地坐在床沿，身体前倾，背部有所拱起，就像融入了黑暗里。他表情时而恐惧，时而为难，时而流露出软弱的感觉，最终归于沉寂。果然是来找理查德森的。形象特点接近南大陆人种，身手敏捷，行动熟练，应该不是普通人。这是理查德森在南大陆那个庄园时认识的朋友，或者说他母亲那边的关系。理查德森只是个年薪35磅的贴身男仆，有什么事情需要找他帮忙。克莱恩一边借助塞尼奥尔的视角观察，一边在心里做着猜测。这一刻，他忽然有点明白理查德森为什么善于观察，喜欢在阳台上打量来往行人了。他害怕被某些人找到，希望不是什么大问题，不要影响到我的计划。等下做个占卜，如果理查德森总是不能解决麻烦，那就得找个借口将他解雇。克莱恩见贴身男仆已重新躺下，遂收回了怨魂密偶。与此同时，住在平斯特街7号的伦纳德·米切尔又一次进入了笼罩在雾气里的沉睡贝克兰德。他之前已在梦中询问过《每日观察报》的麦克约瑟夫记者，得出夏洛克·莫里亚蒂并非主动卷入拉尔乌斯事件，而是受雇佣才参与的结论，这让对方的嫌疑直线下降。若非这位大侦探的身影还出现在卡平事件的边缘，并与丰收教堂的埃姆林·怀特有密切关系，伦纳德·米切尔都想放弃调查，继续追寻因斯赞格威尔的下落。因为夏洛克·莫里亚蒂在克拉格俱乐部交好的朋友不多，一个已在埃德萨克王子事件里死去，一个就是麦克约瑟夫记者，所以伦纳德当前的目标只剩一位，艾伦·克瑞斯医生。从内部资料看，这位医生也卷入过一起非凡事件，涉及怪物途径。在被调换过物品后，他不再倒霉和做噩梦，生活回到了正轨。呵，夏洛克·莫里亚蒂认识的人大部分都与非凡有牵扯啊，这位侦探肯定不简单。伦纳德一边想着，一边拉响了象征艾伦·克瑞斯梦境的门铃。进入梦境，他随意找了张沙发坐下，看着对面的艾伦医生道：“你具体讲一下你和夏洛克·莫里亚蒂认识的经过吧。”梦中的艾伦没有隐瞒，从玛丽太太介绍夏洛克·莫里亚蒂加入克拉格俱乐部，自己受邀作为推荐人开始，一直讲到大侦探建议他将遇上的不寻常事情告诉黑夜女神教会的主教。真像资料里描述的那样，夏洛克·莫里亚蒂对官方势力的态度相当亲善，并得到了艾辛格斯坦顿的背书。伦纳德看了一眼艾伦医生巨现出来的大胡子夏洛克，收回目光，继续倾听。艾伦详细讲完相关的事情，末了道：“他前往南方度假，一直没有返回，我始终很担心。不过，他是一个充满智慧又有爱心的大侦探，我想他应该不会出什么问题。希望他来得及参加我孩子出生后的庆祝宴会，也许吧。”伦纳德怀疑夏洛克·莫里亚蒂不会再回到贝克兰德了，他随即礼貌告辞，走出了艾伦医生的梦境。前行几步，他下意识回头看了一眼，只见那栋有花园的房屋内，一个个代表梦境的迷蒙光球交错，塞满了全部空间，没有任何问题。是我的错觉吗？我总觉得身上有了点变化。伦纳德低语一句，转身飞向平斯特街。他视线所及，下方迷雾浓郁，一盏盏煤气路灯暗淡而苍白。突然，伦纳德停止了飞行，将目光投向了一栋建筑。那房屋内5、6个迷蒙光球静静的悬浮，与周围其他建筑没什么不同。可是，伦纳德的灵感里，屋中似乎存在着一个能吸纳所有光线的黑团，而且他发现自己不认识这片街区这条街道。他一阵心悸，怀疑自己是不是看到了什么不该看的事物，忙收回视线，准备脱离这里，向自己身体所在的地方赶去。就在这时，那栋看起来普普通通的建筑物内响起了一道戏谑的声音：“不如进来坐一坐，喝一杯茶。”伦纳德脑海内所有的念头瞬间爆炸，想都不想就高速飞行了起来。他的灵感里，后面的连排房屋、花园小楼们一个接一个变大，门窗化成嘴巴，向他咬了过来。附近铁黑色的煤气路灯杆则嗖嗖往上生长，将周围变成了一片钢铁丛林，似乎在阻拦伦纳德。伦纳德没有停止，没有回头，只觉背心的阴冷越来越明显，越来越浓郁。他身体渐渐有些僵硬，仿佛被无数看不见的手抓住了身体。就在他以为自己快支撑不住时，前方熟悉的房屋、熟悉的窗户、熟悉的灯光齐齐映入了他的眼帘。伦纳德忙屏住呼吸，猛地下落，坠入了自己的梦境。呼，他一下苏醒过来，满头冷汗。
老头，我刚才究竟遇到了什么？伦纳德缩回架在书桌边缘的双腿，后怕的问道。他脑海内那道略显苍老的声音过了几秒才回应：我不清楚。伦纳德眼帘顿时半垂了下来，没有再问。他旋即将目光投向窗外，只见夜晚的贝克兰德灯火处处，安宁静谧。伯克伦德街160号，道恩唐泰斯府邸内。先生，瓦哈纳海森女士来了。理查德森进入房间，对克莱恩说道。克莱恩闻言，放下报纸，抬起脑袋，看了自己贴身男仆一眼，发现他依旧少言寡语，沉默内敛，畏畏缩缩，没丝毫的异常。如果不是占卜结果还好，贸然解雇也容易引人怀疑。克莱恩无声嘀咕了半句，什么事情都未发生过一样，站起身来，让理查德森帮自己穿上外套。1刻钟后，他拥着礼仪老师瓦哈纳海森，学起另一支社交场合常用的舞蹈。我感觉我过几天就会失业了。过了一阵，瓦哈纳含蓄地表扬了道恩唐泰斯的进度一句，末了道：不过你还是有点拘谨，虽然不需要你像英蒂斯男人一样总是和女士贴得很紧，但也不用始终保持一定的距离，偶尔的接触很正常。你现在这样显得太生硬和呆板。克莱恩将对方拉近了一点，含笑回应道：我害怕失礼，这是指和女士贴得太近是失礼的行为，也包含我很有魅力，贴太近他会出丑的意思，这是含蓄的恭维。瓦哈纳思绪一转，浅笑道：你学得不错，跳舞继续进行。克莱恩望了眼瓦哈纳海森的脸庞，随意闲聊般温和问道：女士，你似乎有些烦恼。瓦哈纳低头笑道：不是什么大的问题，我丈夫是个商人，最近和一些人有了点小矛盾，我们能够解决。你刚才的问题太直接了，在双方还没建立起友谊的情况下，尽量不要去问别人遭遇了什么，除非他已经表现得非常明显。比起出入不同上流社会家庭，认识不少夫人小姐的你，刚到贝克兰德的富商确实没什么人脉资源。克莱恩轻轻颔首，笑着说道：我以为我们已经不是陌生人。他旋即带过这一话题，说起了自身的经历和周围的邻居。瓦哈纳一边听着，一边回应几句，让克莱恩更多的掌握了邻居们的特点和喜好。等到瓦哈纳离开，克莱恩立在门口许久，侧头对管家先生道：瓦尔特，弄清楚瓦哈纳女士遇上了什么麻烦，如果她没办法解决，我们及时提供帮助。